觉得我要哭了，太恶心了吧，自己哭。其实我们今天会做这个呈现，也是因为我们少了一个团员。你好笑。对，因为我们的那个贝斯手，他不知道可能还在水沟吧。所以我们今天用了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呈现给大家。那接下来我们要唱这首歌呢，我相信你们一定听过它。然后我希望你们能够跟我们一起唱，送给他的，送给大家的一个歌，坏男，坏男孩，还是张惠妹的 Bad Boy。
说拜拜。